哇，相当的清幽，每一个都坐落在不同的位置。哎呦，猴子！看到猴子跑过去了，吓我一跳。然后我们现在到游客中心，我们现在到游客中心了。等一下来拿个简介，来去餐厅吃饭。游客中心，游客中心里面，等一下要来这里check in，然后这里也有一些拍卖部，那上面还有2楼，然后从这里看下去，哇，好辽阔啊！贩卖部有卖饮料。然后还有卖冰，哎，这是有卖泡面的。我看别人 po 的没有卖泡面，现在有卖泡面。还有一些名产，然后这里也有很多饼干，然后一些服饰。好，就这样。哇，这里好多饼干。这是3楼的咖啡厅，我们这里就有一些卖吃的。大雪山咖啡门市的菜单，可以吃火锅，没有泡中餐。要等下就好了。没有。还有肉燥饭和牛肉烩饭，还有松饼。在逛我们的住宿区，这条路是从服务中心开下来，然后开下来，这个入口是往第2宾馆，然后再下来就可以直接下来就可以看到餐厅，然后餐厅这边还有一条路下去是大雪山宾馆，往下面走，然后这一个指示牌。好，然后我们今天住雪山庄，雪山庄就在餐厅的旁边，它是雪山小屋，在餐厅的隔壁第1排，然后再往旁边就是雪山庄，我们今天要住的雪山庄。进来往这里走，然后这个看起来很有日式风格哦。很漂亮的环境，很清幽，然后又有云雾环绕，觉得还不错。然后这是我们今天住的302，都是每栋都分得很开。然后前面是厕所。厕所在这里，然后后面这边是停车场。这里种的树是清风，在小屋旁边种的这都是青松。哦，这还有小桥流水。好，这也就是雪山庄的环境。餐厅旁边就是往
大雪山宾馆，然后这个导览图，然后这条下去就是往雪山宾馆，下来这个就是雪山宾馆，也离船体也没有很远。 但是雪山宾馆这里要爬楼梯，所以如果要搬很多东西的话就不方便了。然后这个阶梯上去，往第二宾馆。所以第二宾馆要到餐厅，就要走这个楼梯了。 阶梯走上来，这就是第二宾馆。第二宾馆长这样，然后前面的入口往第一宾馆。来，这上去往第一宾馆。 我这样看起来，第一宾馆到餐厅是要爬楼梯最多。第一宾馆要爬的楼梯还蛮长的，从餐厅爬到第一宾馆好累。然后楼梯爬完，然后这个指示牌往餐厅、往小神木跟大雪山宾馆的指示标。然后这边旁边。 这是第一宾馆，在这里，停车场都在旁边。啊，第一宾馆，啊，第一宾馆的环境，上面就是服务中心。第一宾馆这里走上来，往服务中心方向走上来，这就刚刚的服务中心。 停车场，然后前面就是派出所，然后这条路就是刚刚我们开车往下往餐厅的方向，跟雪山庄、第二宾馆还有小木屋的方向往这里走，所以另外一个方向就是往第一宾馆方向。 所以我们在游客中心这里的高度是2275公尺，现在负离子34，湿度98，温度17度。从服务中心下来，往雪山庄小木屋的方向，把路转下来，第一个转弯就可以看到小木屋。 所以小木屋是第一个先到的，然后再转下去才是雪山庄跟雪山小屋餐厅。所以这是小木屋的区域，然后小木屋区这边有一个示意图，所以我现在位置在这里，然后它这里所以有小木屋区。 有好多栋在这里，分配在不同的地方。好，所以旁边这都是小木屋区。哇，看起来好像也不差哎。哇，这里这样环境。 好像也是蛮清幽的。跟刚刚雪山庄不同的风格。哇，相当的清幽。你看，每一个都
坐落在不同的位置。哎呦，猴子！看到猴子跑过去了，吓我一跳。在小木屋区，每一栋都从上面要一直往下走楼梯，所以到617、622这里还要往下走。所以分布蛮远的。然后刚才从上面走下来，这是617、622的环境。然后每一栋都好清幽，然后都有一个像林间小道可以走，清幽到晚上一定很暗。然后下面都是青苔，所以走路要小心，怕会滑倒。都是在树林间啊，小木屋。哇，如果要安静的话，住这里应该是很不错。这是616，下面618，隔得好远啊。那前面就可以看到第二宾馆了，在上面。可是这条路没有办法通到第二宾馆，它是在往上走。然后这边有一条另外一条路转下来，第二宾馆。所以住这边车子可以停这里，然后走这几个小木屋就比较近。住宿区一圈走下来，这样看起来就离餐厅最近的、最方便，也不用走楼梯的话，就应该就是雪山小屋跟雪山庄最方便。然后住在第一宾馆跟第二宾馆要爬楼梯上去，按到这里要走楼梯下来，会比较远，比较不方便。然后这边就是雪山宾馆跟小木屋，一个是从上面的小木屋跟下方的小木屋跟雪山宾馆到餐厅都有一点距离。环境清幽来讲，应该是小木屋是最清幽的，环绕在那个森林里面，感觉很棒。是住在雪山中也是蛮舒服的。好，就这样，餐厅就在这里了。好，就这样了。晚上的小木屋区是比较暗了一点，所以拍不太得出来。所以如果住在这里，晚上就是这样比较暗一点，就是宁静了。晚上的雪山庄，早上跟晚上感觉就是不一样。